情绪也会影响到咳嗽。你这个咳嗽呀，还真跟情绪有关系。了解点中医都知道，咳嗽一般会跟饮食呀、着凉呀、上火呀这一类的关系比较密切，但是情绪也会影响到咳嗽。听过悲伤肺吗？看过《红楼梦》吧？那林黛玉就是典型的悲伤肺，天天比较消极，情绪比较低落，伤春悲秋的。所以说，你看她有一毛病，整天咳嗽，咳了不断，然后时不时还咳点血出来。在过去呢，这叫肺痨，放到现在就是肺结核。这就是典型的情绪影响到了身体，也就是中医里面讲的情志，悲伤肺。对于你的这个情况，确实是影响到了你的肺脏，这个肺气比较弱了之后，你就容易出现这种咳嗽的问题。